胖哥，好啥？你听你啊，我的老天爷，咋能参加我？我又不对着你啊！你有啥事你说。下雪没事，我让你来混一嘴了。你混个熊，你混！你看这锅子叫嘴敲的都混的。那你给我搞啥？又不是我缺的，你肯定对面人了，知道不？我对着谁？我这几天都没在家，随便拿个气儿都往打那哪有好过？你胃里也不大好，缺你的锅也正常。那你放我的闲皮知道不？你上哪边来，我上哪边盯着你吧，别搁这气我。你看我来都来了，真的，你看下那么大的雪，我搁这得弄一顿啊。没有锅了咋弄？有锅也不给你吃，知道不？你这个熊孩子，我听着话里话外的，给这个锅子我缺的呀。你别管谁缺的，这会儿我这恼了，知道不？你愿意上哪去上哪去，别搁我这儿了。三碗风，我让你来吃个饭，我再给你买个锅。哦，那肯定累死了呗。那你不买锅，你买啥？光长嘴。那一个锅几十，我这上江吃去啊？你去，你愿意上哪去吃去上哪去吃去。我这都上家买锅去。那吃不上了。那吃不上真头了。你买了锅，我以为再来。你愿意上哪去上哪去，我都不管了。真不是熊，就熊不大一把的事儿。哟，你俩这吃啥？俺兄弟都结第8茬子婚了，花几千块钱就落这一点上，我都能弄昂啷子。别说7茬子8茬子的，你个戏治的不孬，你看。那肯定的，都结8茬子婚了，办孬了，人家不得说。你这准备咋治啊？俺那家都温人都啃了，这多香。你看又捏了，平常你看我哪吒都跟着我去吃去，这弄点大鸡咋的，又成好上了。你看你，那不是那回事。啥不是那回事？你我听不出来呗是？不想给吃都不想给吃，还这啦那啦的，真的。你上这看，都是智商。我专家都给俺老头约，我8天都没管俺熊事了。别找那些理由，别找那些借口，那1个2个的，恐不是熊嘞。那你说咋整？我有一计，你回去跟俺吃去，知道不？你这样吧，咱一会儿端上盒搁那出去，咱一焖，这一盆呢肯定吃不了，一会儿了焖的热腾的，你直接给大家都送去了。你回家咱伙计晒的，还得动锅，还得劈柴锅，是的吧？那行，这也不要刷锅，也不要刷碗了。有道理。那走吧，今朝不今晚，下来哗哗的。走。胖哥，给我买了呗。那你那个放的屁话，那还能买不来？你过来看看，这两个孩子吃大鸡，这一盆菜。我的乖乖，这搁哪人吃的？这不闹了人菜？你说那话，闹了我能要上这拿吧？那这管，一会儿搁锅里焖焖。我这还有2瓶好酒嘞，咱回来腌着。我看行，这拿啥跟不拿啥，我看的就是不一样。你看你说那话，我又能现实吗？好了，你自己的事你自己不知道咋的。哎呦，我烧锅去，抓着倒锅里去，回去。图穷生活，好的，奶儿烧起来。大喜渣子缸里头，放点灵灰，白酒缸里头，搞点香油，把馍馍留上，盖上锅盖，100顶住。开锅吃饭吃滚蛋！好了，坐这啃吧，伙计们。塞起来。这个味人绝了。哎呀，长吃真过瘾，真带劲。你出来一天都能干净。上头吃我大鸡菜，真是味儿。真好吃。我是多吃的，一锅来，来，连一点，来。倒的。真行，我这。来。太好了，赶明有大喜大子还上这呢。那你不要问了，到我这给你热热，还有酒，一啃多滋呀！屋里炸酱，这个味真绝了。
来，再吃个，来。